好坛子的活泡菜来了，姐妹们，我吃的这个是神奇口味，这个是我老公每次喝8+1都会要吃的，口感嘎吱嘎吱的，你平常吃个面喝个粥呀，都可以吃的，干吃都好吃的。它这一袋的净含量是500克，固体形态物是大于等于60%的呀。那你平常配粥吃，配馒头吃都好吃，嘎吱嘎吱的，酸酸甜甜，特别解腻，冰冰凉凉的，越吃越想吃。口感真的超棒，真的是一吃一个不吱声。吃完我也推荐神经口味。